今天我们来聊聊核能的新希望。如果把燃料从油换成土，核电真的就变安全了吗？最近许多人在讨论一种叫做熔岩反应堆的新型核反应堆，据说不但安全性大幅提升，连核废料都能当燃料烧掉。这听起来是不是很神奇？难道核电的终极难题有望被这个新技术一网打尽吗？今天就让我们用轻松有趣的方式来深入探讨土基熔岩反应堆到底是什么神奇宝贝，以及它能否为核能证明。首先提到核能，许多人脑中浮现的画面不是爱因斯坦手握方程式，就是切尔诺贝利和福岛的核灾阴影。传统核电站的确像一把双面刃，一方面它每年提供全球约1%电力，不排放二氧化碳，被视为减缓暖化的重要能源，但另一方面，一旦发生事故，后果不堪设想。1986年发生的苏联切尔诺贝利核灾，一夜之间释放大量辐射尘埃，让整座城市变成鬼城。2011年，日本福岛核电厂在海啸重创下发生堆芯熔毁，辐射外泄迫使10万居民撤离。这些事件使大众对核电的恐惧与日俱增，一些国家甚至决定逐步淘汰核电。我们不禁要问，核能难道注定危险，无法长久吗？其实，核反应堆本身并非洪水猛兽。简单说，传统核电厂利用铀235等放射性元素进行核分裂来产生热，再用水当冷却剂带走热量发电，就像烧开水推动蒸汽涡轮一样。不过为了提高水的沸点，反应堆内的水被压到很高的压力，仿佛把一个巨大的高压锅日夜放在火上。如果冷却系统故障，高压锅过热，有可能锅炉爆炸或堆芯熔毁，导致辐射外泄。切尔诺贝利就是因为设计缺陷加上操作失误，引发堆芯剧烈爆炸。福岛则是地震海啸令冷却系统停摆，让燃料棒温度失控融化。所以传统反应堆最大的隐忧在于高压冷却水和固态燃料棒，一旦散热出问题，燃料棒会熔掉，甚至把钢铁地板烧穿，释放大量辐射物质，就像恐怖电影里的场景。此外，反应堆运转过程中会产生高压氢气，如果泄漏遇到空气，还可能引发氢气爆炸。福岛核灾时，我们就看到了那惊心动魄的氢爆场面。那熔岩反应堆如何改变这一切呢？有人形容，传统核反应堆好比焦急的蒸汽锅炉，而熔岩反应堆更像一锅稳定的熔岩汤。这名字听起来很酷，其实道理不难。熔岩反应堆使用液态的熔岩作为燃料的载体和冷却剂，换句话说，把可以裂变的燃料，例如油或土，先溶解在高温熔的盐类中，燃料不再是固体棒，而是一锅滚烫的盐汤。在反应堆运转时，这锅含有核燃料的熔岩在堆芯循环流动，一边产生热量，一边把热带出来。由于熔岩本身就是液态燃料和冷却剂的混合物，不需要高压来提高沸点，许多熔岩的沸点高达1000多度，远高于反应堆正常运作温度，所以几乎不会气化产生高压。没有高压，也就没有爆炸的隐忧，再也不用提心吊胆，担心那隐形的高压蒸汽锅会不会哪天炸裂了。更妙的是，熔岩反应堆天生就不怕堆芯熔毁。等等，什么叫不怕熔毁？因为传统反应堆的噩梦就是堆芯熔掉，可熔岩堆压根儿就没有固体堆芯，反应区域本来就是一锅液体燃料在流动，压根不会出现固体燃料融化这种事故。有趣的是，工程师们还给这锅核熔岩设计了自动停机装置，在反应堆底部有一段特制的管子，平时被一栓低温冷却的盐塞住。如果发生异常情况导致温度过高，那栓住燃料的冰塞会自动融化，底下的熔岩燃料就会像汤汁泄入地窖一样，全部流进地下的紧急排放槽中。在那里，燃料盐会被分散冷却，失去临界质量，反应自然停止。这种设计被形象地称为熔岩熔断塞或冻结塞，等于给反应堆装了一个自动保险丝，温度一超标就断电熄火。想象一下，一座核反应堆居然可以不靠人为干预，就凭物理特性自动关机，这在过去是难以想象的黑科技。所以从安全角度看，熔岩反应堆仿佛开了挂，没有高压喷发，不怕堆芯熔掉，还自带自救开关。难怪大家说它天生抗灾。谈到这里，大家可能发现我一直没提一样关键材料，
土，标题说铀以土，究竟土扮演什么角色呢？原来熔岩反应堆本身并不限于土，任何可裂变或可产生裂变物质的元素都可以溶在熔岩中当燃料，例如铀235、钚239等等。但许多科学家特别期待把土用在熔岩堆里，因为土有几大令人兴奋的优点。首先，土在地球上的蕴藏量估计是铀的3到4倍，而且分布广泛。你或许不知道，很多矿产开采，特别是稀土和锡矿，在提取主要元素后常产生富含土的副产品，比如印尼就因盛产锡矿，附带拥有丰富土资源。过去这些土没用武之地，几乎当成矿渣废料丢弃。如果能把这些无用的土变成核燃料，岂不是变废为宝，一举两得？此外，土还不用浓缩，天然铀只有 0.4% 是可用的，铀235需要花费大量能量去浓缩提纯。相较之下，天然土几乎全部由单一同位素土232组成，不需同位素分离，拿来就能入堆。当然，实际操作还需将土转化为化合物，溶于熔岩中。对发展中国家而言，这降低了技术门槛和成本。更棒的是，土燃料链据称产生的长寿命核废料要比铀燃料少很多。为什么呢？我们简单科普一下土的核反应路径。土232本身不能直接裂变发电，但它被中子打中后会转变成铀233，这铀233才是优秀的裂变燃料。铀233在反应中裂变，放出能量，同时释放中子，又可以继续转化更多土为新的燃料，形成土铀循环。在这个过程中，土燃料主要生成的核废料组成跟传统铀燃料不太一样。支持者们说，土循环不会大量产生超长寿的氯、氦系元素，例如铍、氦、钠等超铀元素，因此留下的高放射性废料寿命较短，大约几百年后辐射就衰减到安全水平。听起来似乎比起动辄10万年的铀废料干净太多了。不仅如此，土路线还有一个军事上不受青睐的特点，却恰恰迎合了民用需求，它不会产生可用来制造核武的钚239。同样的核电站，如果用铀燃料运行一段时间后产生的乏燃料中含有大量钚，可提取用于制造核弹。这正是冷战时期各国偏好发展铀燃料核电的隐秘动机之一。相比之下，土燃料循环不产钚，裂变主要依赖铀233。虽然严格说来，铀233本身也能做核弹，但它会夹带一种难以分离的同位素铀232，后者剧烈衰变产生强烈的伽马射线，让企图拿它造弹的人员和设备都吃不消。因此，土熔岩堆被视为较不容易军事滥用的核能技术。换言之，过去那种核电厂顺便当核武工厂的双重模式，在土反应堆这行不通。正因为如此，有人戏称当年美苏放弃土计划是因为不利于造核弹，虽不完全是唯一原因，但确实点出了土核能的一个政治优势，比较不容易被不良用途盯上，专心发电造福民生。听到这里，你或许会想，既然熔岩反应堆加上土燃料有这么多好处，为什么全世界不上呢？原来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土熔岩反应堆虽好，但技术难度和陌生感也不小。我们的核工业发展了70多年，大多数经验都围绕传统的清水反应堆。对于液态燃料这套玩法，许多工程问题过去一直没有完全解决。回顾历史，熔岩反应堆并非新发明，早在1960年代，美国就在田纳西州橡树岭国家实验室建造了全球首座熔岩实验反应堆。那是一座热功率约 7.4 兆瓦的小型堆，1965年建成并达到临界，持续运行了4年。当时使用铀235燃料的氟化物熔岩，据说这个实验非常成功，反应堆稳定运作，还测试了不同燃料的可行性，甚至发现熔岩燃料的一些衰变产物半衰期不到50年，似乎验证了减少废料的可能性。然而1970年代初，美国却突然终止了熔岩反应堆计划。究其原因，一方面是决策者将资源投入快中子增值反应堆，妄图用铀反应堆生产更多燃料和武器级材料；另一方面，熔岩技术本身也面临材料腐蚀等挑战，让人望而却步。熔融的氟化锂铍盐在高温下对金属极具腐蚀性，就像高温盐酸一样，伺机侵蚀管道和容器。当时可用的特种合金寿命堪虑，
长期运转下来管路可能漏盐，这可不是闹着玩的。一旦熔岩外泄，虽不会像高压蒸汽那样爆炸，但高温放射性盐液接触空气凝固，清理起来也是头疼的难题。此外，熔岩堆通常设计成在线化学处理燃料，此边运转边将燃料盐引出一部分，化学分离掉中毒的裂变产物，再补充新的燃料进去，等于一座小型化工厂和核反应堆连体作业。这对设备密封性和操作技术都是极大考验。试想在强烈辐射的熔岩中做化学操作，有如与火山熔岩共舞，技术要求可想而知。当年美国那座实验堆因为体量小，不涉及复杂的在线后处理，躲过了一劫，可要放大到商转电厂规模，这些问题一一冒出，难关重重。结果，熔岩反应堆在冷战高峰时期被打入冷宫，土燃料的梦想也一同沉寂。直到21世纪，气候变迁压力和技术进步双重推动下，新核能的概念卷土重来，各国科学家重新审视过去被搁置的奇思妙想，其中土基熔岩反应堆再次受到瞩目。印度是最早对土燃料展现热情的国家之一，因为他们拥有全球最多的土矿，早在20世纪末就制定3阶段核能计划，最终目标就是大量采用土。但真正让世界看到土熔岩堆希望的是中国近年的大动作。2021年9月，中国在甘肃武威建成了全球首座液态燃料土基熔岩实验堆，这是第4代核能技术的一次里程碑式突破。那座小型实验堆热功率只有2兆瓦，差不多只能提供1000户人家的用电需求，但意义非凡。它是半个多世纪以来全球首次启动含土燃料的熔岩反应堆实验。该项目由中科院上海应用物理研究所主持。据称，中国政府早在10年前就开始投入巨资研发，累计投资超过40亿元人民币。实验堆成功运行之后，中国已宣布下一步要在2030年前建成一座更大的373兆瓦熔岩反应堆，可以供数十万户家庭用电。中国官媒将土基熔岩堆称为国家能源转型的新希望，国际上也高度关注。的确，从理论上说，这种反应堆比现有技术更安全，燃料更丰富，难怪让人兴奋。中国之外，其他国家和民间企业也纷纷行动。美国有好几家公司投入新一代核反应堆研发，例如比尔盖茨支持的公司开发高温熔岩、储能和快中子反应堆，还有一些新创专注熔岩技术本身。其中一家公司名为 Thorcon， 打算直接把土熔岩反应堆搬到印尼去建电厂。印尼政府今年宣布雄心勃勃的核能扩张计划，为了在2050年达成净零碳排，他们计划兴建20座核电厂，其中大部分采用小型模块化的第4代反应堆技术，而第一座就瞄准了由美国 Thorcon 公司提供的500兆瓦级土基熔岩反应堆。Thorcon 之所以选址印尼的邦加岛，不仅因为当地需要电力，更因为岛上锡矿丰富，土资源充足，燃料就地取材方便。这个计划听起来令人振奋，仿佛核能革命即将在东南亚上演。然而，也有人泼冷水，目前全球还没有任何一座商业运转的熔岩反应堆，印尼等于是自愿当白老鼠。如果技术不如预期或者成本太高，可能耗费巨资后无疾而终，变成小型核电厂的坟场。确实， Thorcon 估算建一座土熔岩电厂要花上10亿美元以上，贵不贵先不论，重点是它必须可靠运转才能摊平成本。而回顾过去例子，有些新颖核能技术如快堆、聚变实验等常常烧掉大钱却遥遥无期，所以土熔岩反应堆能否成为经济上可行的能源，还需要时间和市场检验。当然，对核能业者与科学家而言，不尝试就永远不知道答案。支持者们常提到，核电的安全升级并非空想。过去几十年来，我们已经从第1代的石墨反应堆、第2代的压水反应堆，一路改进到第3代先进反应堆，每一代都增强了安全性能。例如，新一代压水反应堆设计了双层安全壳、重力供水、冷却等被动安全系统，大幅降低了事故风险。相较之下，第4代反应堆包含土熔岩堆、快中子钠冷却堆、高温气冷堆等等，则更进一步从根本上改变游戏规则，追求根本不出事。就以熔岩堆为例，高沸点液态盐冷却剂
意味着就算发生泄漏，也不会快速气化扩散。堆子压力低，不至于喷射，仿佛把水蒸气炸弹换成了温吞的熔岩壶。而它内建的熔断塞装置更是前所未见的自我保护机制。试想，如果福岛核电站当年用的是熔岩堆设计，也许在冷却停电时，熔岩早就自动流光停机，根本不会熔毁爆炸，也就没有后来的大规模辐射外泄。这样的本质安全特性，正是新核能研发的终极目标。不过话说回来，再安全的核反应堆也是核反应堆，零风险的神话并不存在。即使熔岩反应堆解决了压力和熔毁问题，我们还是得面对辐射这一基本事实。反应堆正常运转时，堆内的熔岩燃料携带强烈辐射，需要多重屏蔽和远端操作技术才能确保人员安全。万一装置破裂发生熔岩外漏，现场依然会受到污染，需要专业人员清理。此外，前面提到土循环废料辐射寿命较短，那也是相对于油而言，几百年的放射性废料储存挑战依然不容小觑。须知几百年前清朝都还在统治中国，如此长的时间跨度内，要确保废料妥善保管不出差错，本身就是个社会和工程难题。因此，科学家强调土基反应堆的核废料辐射寿命缩短到几百年。这话并不代表我们可以对核废料掉以轻心，只是相较动辄上万年的高放废料，几百年算是能看到尽头。此外，还有环保人士指出另一个盲点，土的开采和加工过程并不干净。把大自然中的土提炼出来变成核燃料，需要用化学药剂溶解矿石，分离提纯，这其中会产生含有放射性的废液废渣，如果处理不当，可能对环境和人员健康造成危害。正因为如此，过去土在工业上几乎没大规模使用过，除了小部分用于特殊合金或灯丝、电子等领域。现在为了能源用途而开启大规模土工业链，必须制定严格的环境与安全标准，否则可能顾此失彼。针对土熔岩反应堆的前景，业界与学界也有不同声音。一方面，不少知名科学家对其寄予厚望，例如前美国能源部长朱棣文就曾表示，从安全性和稳定供电考量，现代核电其实比风能、水力发电还安全可靠。如果有了更安全的小型核反应堆技术，核能应该在对抗气候变迁中扮演更大角色。另一方面，也有核能专家对媒体的乐观报道持保留态度，他们提醒公众别忘了历史教训，没有完美的能源技术，凡是宣称一劳永逸、毫无缺点的说法都值得怀疑。以土熔岩反应堆为例，目前虽取得一些突破，但毕竟刚起步，许多工程问题还在解决中。如果抱着过高期望，未来万一哪里出差错，舆论反扑，反而可能再度重挫核能发展。有法国专家就直言，所谓清洁的土反应堆并不清洁，它毕竟会产生核垃圾，而且我们甚至还没搞清那些垃圾到底有哪些，需要隔离几百年还是几千年。他还指出，核工业常有宣传模式，推销新反应堆时就猛批旧反应堆的缺点，仿佛当初吹嘘的优点一笔勾销，现在又有了更好的。这种商业宣传口吻听听就好，不能全信。我们需要清醒地认识到，新一代核反应堆并非魔法神器，而是工程师们在不断试错改良中前进的一个成果。未来还会遇到挑战和未知风险，需要保持谨慎。那么，新核能究竟是不是人类能源的救世主？土熔岩反应堆会不会只是昙花一现的幻影？现在下定论或许言之过早。我们可以确定的是，面对气候变迁和能源需求，世界各国都在探索更安全、洁净的能源方案。核能作为高能量密度且零碳排的选项，本不该被草率地排除在外，但要重新获得公众信任，就必须彻底解决安全和废料两大痛点。土基熔岩反应堆提供了一条有趣的路径，透过全新的燃料和冷却方式，从源头上降低灾难风险，并尝试把旧有核废料变为新燃料加以利用。这种思路无疑充满智慧，如果研发顺利，也许在未来20-30年内，我们会亲眼见到一座座熔岩反应堆投入商业运转，它们默默地提供源源不断的清洁电力，而社区居民甚至感觉不到它们的存在。如果那一天来临，人类或许会对核能一词改观，从闻之色变的危险源变成安心依赖的可靠电力。但假如技术最终无法克服瓶颈，
或者成本迟迟降不下来，新核能的美好蓝图也可能会被现实打败。总之，土熔岩反应堆承载着核能翻身的梦想，如今正站在历史舞台的聚光灯下，我们既不要盲目崇拜，也不必无端恐惧，而应以理性务实的态度拭目以待。也许若干年后回头看，这一次人类真的找到了破解核电安全与永续难题的钥匙，又或许下一代的科学家会在我们今天未尽的基础上，再创造出更加神奇的能源技术。科技进步的脚步从不停歇，未来的能源图景也许会超出你我的想象。好啦，今天的探讨就到这里。土基熔岩反应堆是充满希望也充满挑战的新事物，我们见证着核能从铀时代走向土时代的契机，也为人类追求安全清洁能源的努力喝彩。究竟这场核能革命能不能成功，我们拭目以待。希望这次分享让大家对新核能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如果你觉得有趣，别忘了持续关注未来能源的发展。